各位律师，各位小伙伴们，大家下午好。我也是来自梁律师组的李敬业，然后下面由我来为大家做一个有关奶茶品牌。所以说大家提问题的时候也悠着点。谢谢王律师解释。下面由我来为大家做一个有关奶茶品牌涉嫌垄断案的内部汇报。首先，内容分为主要的三部分，包括一个基本的案情分析，以及一个法律要点，以及最后的一个简单的风险总结。首先，让我们来进入一个基本的案情的部分。本案中，我们的客户为知名的奶茶品牌 Y， 其出售的产品包括奶茶、甜品、面包等等，既提供外卖，也提供一个堂食的服务。我们的客户与某些商场、写字楼签订了一些排他性的租赁条约，而原告方的奶茶品牌 X，则认为此类的排他性租赁协议已经触犯了反垄断法的第十四条以及第十七条，主张我方构成一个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而且与物业之间存在一个反垄断的协议。因为我平常也给客户做法律问题分析的这个 PPT 嘛，我觉得他这个已经达到了我所的初年级两三年级的这个律师的水平。哦吼。首先从这个条文的分析上，我们可以看到反垄断法的第十四条的前两款均是对价格垄断的一个禁止性规定，而第三款则是一个比较宽泛的兜底性条款。那么即使 X 奶茶店以一个反垄断法第十四条去起诉我方与物业公司签订的排他性条款构成一个纵向的非价格性垄断协议，其最终是否构成一个垄断协议，也仍然需要由我国的一个反垄断执法机构，也就是目前的一个市场监督管理局来做一个后续的具体认定。而由于是兜底条款，它所适用的一个门槛也会相应的偏高。因此，根据现有的证据，我认为我方的客户被反垄断执法机构认定为存在和施行垄断协议的可能性不会太高。但是尽管如此，这也并不意味着客户不存在一个反垄断的合规风险。根据手上的案件事实判定，我方的客户其实是与多个物业签订了一个排他性的租赁条款，而且在租金结构中是大量的存在一个提成式的租金。那么后续其实是我们需要向客户去请求他提供给我们一个租赁的一个具体的合同，来明确其中是不是存在一些与出租方就一个商品的价格进行具体的约定。对于奶茶这一类的快捷饮食的产品来说，相关的地域市场应该以这个奶茶店铺对于这个消费者的吸附力，以及说这个消费者的接受范围来做一个具体的界定，它所涉及的垄断风险会相对较低。表达能力非常强，逻辑非常清楚。李金燕呢找到了核心点，就是界定相关市场，他把相关市场做了一个很好的分析，在这个问题上比其他人要更敏感，因为这是一个重要问题。可以入选一二，我觉得他。你说这个条款它的禁止性的期限会有多长？这点我也准备了，我忘记说。但是最后我还是需要去强调一点，如果的确存在这一类的反垄断的违法行为，客户需要对原告去进行一个民事上的一个损害赔偿，并且有可能会被处以上一年度销售额1%以上10%以下的一个罚款。因此我也希望我们的客户能够引起一个足够的重视，尽可能的向我们提供我们所需要的材料来进行后续的一个风险分析。然后以上是我今天的一个内部汇报内容，谢谢。敬业同